新国会话题啊，2月1号就要来开议了。目前呢，韩国瑜首先抛出了他要来挑战立法院的院长，同时也点名了江启臣当他的副院长，两人要双进双出啊，态度已经出来了啊。那当然了，在党内呢，国民党内呢，也有人想要挑战副院长的这个位置啊。目前点名的应该算是这个傅昆萁啊。那傅昆萁就质疑啦，如果江启臣去搭配的话，江启臣之后还要选台中市长，这样如此一来，会不会他的选务行程啦？会耽误到了呢？好，不过这个韩国瑜讲了啊，如果呢，民众党的朋友愿意合作的话，江启臣委员呢更愿意将副院长一职的搭档优先给民众党推出的人选，以促成在野大团结。因为韩国瑜说了，江启臣除了大鼻子之外呢，他的心胸也很大啊，只要呢愿意来合作的话呢，都可以好好的来调配但目前至少国民党推出的是这一组的人选。那当然有讲啦在投票过程当中呢，院长跟副院长其实是分开在不同的选票上面，对，是各投各的不用绑在一起。所以现在国民党内就有人提了，那在副院长的位置上面，是不是可以先进行假投票，就知道谁的人气比较旺那么现在有人就讲了，这个议题有可能会实现，会发酵吗？党主席朱立伦就讲了如果再讲这个假投票的话，就是制造谣言，就是在破坏团结。韩国瑜会主动联系民众党跟党内立委朋友来发挥最团结的力量。那么也有专家钮泽勋看待这个韩江配是一个目前最好的态势，因为韩江配现在呢是主动出击进可攻，退可守，至少有4大策略利基，这是绝妙的好牌。不但是能够震慑住民进党也可以反制民众党出牌，想要借由8席立委以小博大的这个企图。而在民众党的部分呢，8席立委现在该怎么分配呢？他们是自己推组合去选呢，还是会各支持蓝或者各支持绿？柯文哲怎么讲？民众党呢不会成为国民党内的党内斗争工具他呼吁各党派还是要进一步凝聚共识，实质推动国会改革，而不是喊口号而已理想是很丰满，但现实比较骨感。有人就讲了民众党8席虽然是关键但是想要撼动这2个大党的话，有可能呢会不会自己太膨胀了呢？在立委会当中呢，总共立法院会有8个委员会，那每个委员会呢最低是13个人按照目前的人数的话呢，应该是国民党6那么民进党6那么民众党1这样的委员会所组成的。但最重要的是，你召委一定要拿下来如果你召委没拿下来的话，那么有人就提到了，你的民众党可能会逐渐泡沫，影响力将会不在因为召委最主要的功能就是排议程你要不要开，或者你要不要排进来，要不要讨论，这些都是很重要的事那如果到最后你连召委都没有办法拿下的话，所以如果你觉得很重要的案子那你找不到人联署的话，那就是很惨的下场了嘛。最终呢，就是被蓝白合围攻，然后逐渐的去边缘化。那么在民进党的部分呢，这个是游锡堃还是一样配蔡其昌这是不变的。那目前游锡堃在受访的时候，他讲了，民主国家呢多半是不过半的。在这种情况之下呢，很多组合都可能发生，由小党来担任国会行政工作，这也是有的。所以第一时间就在讲了，所以现在是民进党也是蛮赞成是由这个民众党来组这个国会的龙头吗？他马上说没有我们也没有特别要拍什么蓝白合作，也没有，反正呢就坚持自己的路只是他从来没有讲过，只是认为在现在民主国家有这样的情况而已。好，亮哥怎么讲呢？韩国瑜如果当选当院长的话呢，一定要立威让这些官员们跟各部会官员都知道，站上备询台就是要好好的回答问题，谁敢嚣张的话就罢你的预算看你要不要跪着来求。那也让赖清德呢未来的这些部会首长看到敢来立法院装死的呢，直接就让你死这是目前所看到的国会的动态。好，那么刚刚这个立法院这花落谁家呢？目前还不知道那么国民党呢，目前则是力拱的是韩江配的问鼎。那么党内也喊话必须一定要团结一致呢，才有机会胜出。而至于民进党呢，向关键少数的民众党来招手，国民党也要提醒民众党不要沦为小绿，辜负60%想要下架民进党的多数民意。立法院3党不过半，谁当家更备受关注。国民党部分是立委韩国瑜提出要和江启臣搭配，组成韩江配角逐龙头宝座，也不排除和民众党合作。但党内也喊话，得先团结才有机会胜出。既然大家都有要朝韩江配的方向来走，党在这个规划上应该要很清楚的让大家知道。
我们彼此之间一定要团结。侯吉称赞江启臣在国会里的表现相当亮眼，是一个值得信赖的人，也希望党内能团结一致，才能发挥最大力量。国民党分裂的下场，大家也都看到了。立法院是未来4年最重要的战场，只有一条路，那就是团结。3党不过半，民众党的8席立委就成了关键少数，势必牵动院长选举结果。而立法院长游锡堃就在受访时透露，小党在国会担任议长是民主政治常态，也被外界怀疑这是在对民众党招手，要促成绿白合。我是立法院长，中立。但在党也质疑，若真的绿白合，不就是违背了想要下架民进党的60%民意？民众党会不会这个转头过去啊，白绿配，它变成了小绿，人民睁大眼睛在看着？到底会不会和韩国瑜合作？柯文哲却说，民众党不会成为国民党内斗的工具，要实质推动国会改革。如果在这次大选里面，60%的民意事实上是希望下架民进党，但是最后如果在立法院的龙头变成绿白合作，民进党可以掌控的话，请问这是不是违反民意呢？共识决还是一个内部的良性的竞争都有可能。如果党内是民主的选举方式，也不必要被柯文哲视为这是内斗。立院龙头究竟是谁？有没有违背多数民意？相信2月1号新科立委报道后就会有答案。记者谢宏如、徐国豪 ASN 小组台北报道。韩国瑜也讲了嘛，他跟江启臣呢会是双进双出，但外界点名啊，江启臣下一个目标应该是要来挑战台中市长。那如果他这个时候当选了立法院的副院长的话，会不会限缩他的整个发展呢？对此，议员林涛他分析，他说如果江启臣呢顺利当上副院长的话，会有2层意义。如果去当副院长有2层的意义啦，一就是循蔡其昌模式，也就是说他当副院长之后，他不止他的格局往上拉，他没有委员会提案绑住的压力，所以他可以有一些时间去经营整个大台中，不只是他的选区是经营大台中，那就可以顺利接棒了嘛。那你会说，为什么你可以去经营选区啊？过去蔡其昌不就这样子吗？副院长经营选区嘛，否则呢？他如果没有像之前是副院长去经营选区，他早就被蔡壁如干掉了。蔡壁如拿45%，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可以看到在基层其实蓝白示范区大家的实力还是很坚强。另外一个可能性，我认为啦，也不要把江启臣。如果这个江委员他当这个副主席之后，当这个副院长之后，你不要把他想说他只有一个空间可以选。我认为他是开放的。很多的挑战，甚至北部区域。难道他就没有可能吗？之前也传出很多次嘛，在北部的县市如果空缺的话，他有没有可能挑战？是有可能挑战的哦。特别是他已经位居于立法院的副院长之尊，有没有可能台中是一个机会，北部的县市是一个机会？我觉得他都有同时的布局。韩国瑜抢先公布要跟江启臣双进双出，要来抢立院大位。只是韩国瑜抢先公布人选的目的是什么呢？前立委郭正亮表示，应该是迫于形势。对，我认为是迫于形势。因为江启臣党内不太会有争议啦。说实在，而且一个不分区当一个区域，这非常合理啊。对。那有人当然会说了，那2026你要选举啊，要选市长，对不对？可是还早嘛。对啊。因为2024到2025，他当到2025下半年都还来得及啊。他2026要准备市长初选，那对他来讲是很容易的事啦。因为国民党内就是卢秀燕跟江启臣2强嘛，所以不会有争议啦。因为其他都是刚选上。对，但因为这个院长跟副院长是2张票嘛，哈，跟总统大选就绑在一起不太一样，是分开选的。对，所以为什么就是说要一起公布？不是啦，因为就是要独抹人嘛。事实上，我坦白讲啊，这个牵涉到各党团的文化。事实上，如果是一个习惯公开透明的党团，就假投票嘛。民进党以前搞过啊，对，是，就说啊，傅昆萁你想选是不是？好啊，那江启臣你也表个态啊，那就大家来假投票嘛。可是国民党比较没有这样的文化了，所以他很担心会不会最后真的国民党也搞到假投票啊？我认为不会啦，不会。傅昆萁也是聪明人，可是今天就传出另外一个消息，对，这个也不太寻常。他说傅昆萁你如果坚持要选，那韩跟江都不选了，那这样就是有点硬碰硬。可是这个话谁讲的我不知道啊，至少到目前为止，韩跟江都没有说是他们说的啊，所以。
这个坦白讲就是一个政党文化。事实上我跟你讲啦，国民党的立院党团未来是权力运作的核心呐。这也在考验他们成不成熟啦，有没有党纪啦等等的哈。那国民党在人事投票向来是不会跑票的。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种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